近日，一位港女在網上發文傾訴，她說與交往6年的男友訂婚後，卻因婚禮籌備問題產生嚴重分歧。女事主表示，男友求婚時場景浪漫，求婚嘅場景係我想象過嘅，所以我都開心咁答應咗。但談及婚禮安排時，男方態度強硬，甚至拋出狠話。我話佢知，我理想係細搞嘅輕婚禮，大約邀請40至50位最親嘅家人同朋友，唔擺酒，淨係請佢哋觀禮證婚，之後影下相，食下小食咁。我問佢會唔會諗住約我哋兩家人食餐飯先，而佢話佢咩都唔想搞，好討厭婚禮嘅細節流程。一嚟佢親戚朋友唔多，唔想做 show；二嚟佢覺得呢啲嘢嘥錢，留返喺未來生活用好過。佢唯一接受到嘅就係影結婚相。我話咁如果只係刪減到得觀禮部分呢？佢話 sorry， 對不起，做唔到，你去揾其他人。你去揾其他人這6個字令他心碎不已，陷入兩難。不少網民直言兩人觀念不合，勸他慎重考慮婚姻，警惕戀愛腦。貼文引發熱議，多數網民認為男方態度自私，缺乏溝通意願，直言未結婚就要委屈，將來只會更痛苦。有人分析，今日是婚禮分歧，明日可能是生育、買樓等更大矛盾，強調婚姻需雙方協調，而非單方面遷就。亦有網民提醒，真正愛你的人，再討厭也會陪你完成心願，勸他勿因6年感情而將就。部分人則站在男方角度，猜測他可能經濟壓力大，但更多聲音指出，問題核心在於態度。一句揾第二個已顯露不尊重，網民鼓勵事主重新審視關係，思考未來是否願持續妥協。上錯車及早落車，路才不會越走越遠。這次婚禮籌備的分歧，雖然可能讓準新娘感到委屈，但也成為兩人關係的重要考驗。婚姻本就是雙方價值觀與生活態度的磨合，而這次事件正是一個契機，讓彼此更深入了解對方的想法與底線。